曾经他是穿梭于北京写字楼间的一名 HR， 如今他在家乡默默耕耘，成为了一名教师。从北上广逃离回家乡的背后，究竟需要怎样的权衡？让我们今天走进他的故事。欢迎嘉宾木子。大家好，我是木子，之前在北京做了1年的人力资源，之后回到老家考编，目前是一名在编教师。在北京做了 HR 多久，花了多长时间上面的呢？ HR 1年，考编2年。那返乡后最不适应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呢？职业发展机会变得特别少。对比北京和老家月薪的差距有多少呢？4千左右。当时你是抱着什么样的心态去北京的呢？首先我是河北人，我觉得每一个河北人可能一出生都自带着一个主线任务，就是逃离河北，所以从小到大心里一直有一个声音说离开河北，离开河北。当时大学也是在天津上的，所以毕业以后很自然就会把目光投向北京、天津，最后也是机缘巧合接到了北京的 offer， 留在了北京。那段工作生涯给你带来最大的成长，你觉得是什么呢？我觉得是让我迅速的从学生思维当中脱离出来了。在我们上学的时候可能会更注重过程多一些，但是工作以后你会发现大家好像更注重的是结果，对，而不是过程。那离开北京的这个念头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出现的？更多的是慢慢累积出来的一种感受。刚刚踏入北京开始工作，可能对工作有很多很美好的幻想。白天我是很光鲜亮丽的去跟背景很好的候选人去沟通交流，下班以后也会跟同事啊、朋友啊去看展、看话剧，参与一些之前没有参与过的特别有意思的活动。但是结束这些回去以后，还是要挤很久很久的地铁，然后回到那个租来的房子，就会让我感觉白天的繁华和晚上的孤独形成一种强大的割裂感。所以这种割裂感会让我产生想要回到老家，然后过一种更加贴近生活、贴近自己的这样的一种生活。确实参与了这个城市的繁华，但是也没有找到自己真正的归属感。那确定回老家之后，你给自己做了什么样的职业规划呢？然后最终又是怎么确定要考编做老师的呢？刚开始回到老家还是想要从事人力资源这个行业的，一个是因为专业，那再一个是因为觉得对也是有一定经验了嘛。但是面试了几家公司以后，发现好像跟自己想的不太一样。还有一家公司是已经入职了，那入职了几天以后，我发现它会干涉到我的私人生活，它会让我把我的微信头像换成公司的海报，包括后面朋友圈发的一些内容也需要跟公司的宣传相关。对，我可能不太适应工作跟生活分的不清楚这种感觉。在家乡啊、小城市这种地方，它不像北京，它这么有秩序感、规则感。对的，那后面也是考察了一段时间，可能还是考公考编更适合我一些。那得知自己成功上岸成为教师的那一刻，你的心情是怎么样的？和当时拿到北京 offer 的心情有什么区别吗？我觉得考编上岸更多的是一种平静感。我当时刚拿到，很欣喜吗？没有，因为我当时刚刚拿到北京 offer 的时候，反而是很欣喜的，因为那个时候作为一个学生，幻想着未来，我的生活就像电视剧里演的那样，然后开启我的未来的人生。久了以后，你会发现，任何一份职业它都有表面光鲜的一面，也有背后琐碎繁琐，就会对所有的工作会有一种理智感。再加上考编其实是一个非常漫长的过程，在这个等待的过程当中就搓磨了一些心性，那最后得知自己成功上岸，可能更多的是平静和踏实。其实也能发现你离开北京之后，其实是对北京的一些看起来高大上的工作像是祛魅了。是的，有一次我就把他抓到讲台上，我说看着你写不许乱跑，然后这个孩子呢他就记住了不许乱跑这4个字，他认为就是不让我去上厕所。